plane don't fly. Are you high? Listen to something to say. We stay tight, you and I. No, no, oh, oh, oh. 来去摸吧，我最怕比错一样的对吗？放心吧，有几妹妹，不必要故意假装鬼魅。No, no, oh, oh, oh.联络我的方式可以在我频道里的 About 找得到哦。仲有联络我的方式可以在我频道里面的 About 找到哦。 Ways of contacting me can be found in my channel under the column About。嗨，欢迎收看我的新港台频道，我是 K 仔哥哥。接下来这首歌曲《一个人生活》是我要点播点唱给我的偶像范文芳收听，希望你会喜欢哦。我的冲动这辈子永远记得，带着心痛独自孤单飞过半个地球，做这样率性抉择，心里头难免失落，一心想要把你遗忘在异乡的午后。我可以走得洒脱，走得轻松，忘愁忘忧。我想要的自由，如果你没有，请你放开手，到一个属于自己天空，自在的遨游。一个人生活简单，无欲无愁。那一夜我的冲动这辈子永远记得，带着心痛独自孤单飞过半个地球，说这样率性抉择，心里都难免失落，一心想要把你遗忘在异乡的午后。我可以走得洒脱，走得轻松，忘愁忘忧。我想要的自由，如果你没有，请你放开手，到一个属于自己天空，自在的遨游。一个人生活简单，无欲无愁。你的好你的坏，我仍然留着一样也没带走，从此后一个人活，没有愁没烦忧。我可以走得洒脱，走得轻松，忘愁忘忧。我想要的自由，如果你没有，请你放开手，
抱一个属于自己天空自在的遨游，一个人生活简单无欲无愁，一个人生活无欲也无愁。Over at the Real Mall, I'm having my breakfast, soya bean milk, and siu mai. This is my light breakfast. I'm having my breakfast here. Nice chili soya bean milk and siu mai.Right-hander, so I better shift my legs over. First, I'm proceeding back to the east, back home. So, this is the place where I'm having my breakfast now. Catch up with you guys later.刚才那首歌曲《一个人生活》，希望我的偶像文芳姐姐你会喜欢咯。为什么我要点唱给你听呢？因为首先要感激你，要感谢你，谢谢你友善的对待。我记得第一次遇见你的时候是在某一年新年的时候，很早的时候，大概6点多吧，在新加坡的一间古彩吧的庙内里拜太岁府爷的时候，那一天早上忽然间就遇到你了。刚巧那天我的手机hang 住了，宕机了，所以很失望，没有办法和你拍照。然后很高兴的是，第一次能遇到我的偶像就是你啦，文芳姐姐。虽然那一次手机宕机了，没有机会跟你拍照，有点可惜，有点难过。但是几年后呢，悄然的偶遇又再让我有机会跟你合照，就是某某年的一天里面，你在乌节路的 Wisma 那里，有一个眼镜的代言，刚好我去那边那一间眼镜店开幕，所以我就去那边跟你拍照留念，所以谢谢你，愿意跟我拍了很多张照片，还有亲切的眼神交流，与我沟通，与我聊天。所以那一次很高兴，没有遗憾了，所以也很感动。其实跟你拍照的那一天，我有一点开心的眼泪来的。所以在此呢，你成为我的偶像的原因是因为你的人品很好，性格很好，友善的对待，眼神交流，所以你永远是我的偶像。让我留下最深刻的印象就是你演过的其中的两部戏，我蛮喜欢的。第一部是《再见荧光蓝》，第二部是《解连环》，这一部是我最喜欢的。为什么？因为你在《解连环》里面呢，你饰演三个角色。第一是你是饰演一位很斯文很保守的戏子，唱戏的，名字叫喜宝。然后在某一天里面，你的老爷遇到你，因为你去他的家唱戏给他听，所以他就给您取了一个名字叫知月。
然后你的第二次就是你饰演穿红色旗袍梳着发髻的一位五小姐，饰演李香妹。虽然那个角色有点泼辣，有一点开放，但是我很喜欢，因为也是蛮搞笑的，什么都不怕的那种角色。然后第三次你饰演摩登时代的女性，就是饰演叶晴。我蛮喜欢你饰演叶晴的那个摩登时代女性的角色，因为你能带出三个不同的角色出来，让我重复了又重复了看了这一部《蝶恋花》的戏很多次。所以希望有机会能够与您一起拍戏吧。如果新传媒愿意给我这个机会的话，我希望能与我的偶像文芳姐姐一起拍戏，然后饰演我的姐姐吧。然后在此呢，小弟我希望有机会能够与您，我的偶像文芳姐姐一起拍戏。我很希望有这个愿望能够实现，希望新传媒能够给我这个愿望，让我和我的偶像文芳姐姐一起拍戏，演对手戏。你可以饰演我的姐姐也是可以啊，没问题啊，希望吧。有缘的话，如果新传媒愿意给我这个机会的话，我会感激不尽。那好吧，那我们下一条影片再见咯。对了，如果喜欢刚才那首歌曲这条影片的话呢，请记得给我个赞，分享出去给你的亲戚和朋友。重点重点，如果还没有订阅小弟我的频道的话呢，请记得按订阅哦，订阅是免费的，那你就不会错过我下一条影片要播出的时候了。记得按铃铛，按了铃铛就不会错过我下一条影片要播出的时候。然后我们很快的下一条影片再见咯，拜。那一夜，我的冲动这辈子永远记得，带着心痛独自孤单飞过半个地球，做这样率性却这心里头难免失落，一心想要把你遗忘在异乡的午后，我可以走得洒脱，走得轻松，忘愁忘忧。我想要的自由，如果你没有，请你放开手，到一个属于自己天空，自在的遨游。一个人生活简单，无欲无愁。那一夜，我的冲动这辈子永远记得，带着心痛独自孤单飞过半个地球，说这样率性却这心里头难免失落，一心想要把你遗忘在异乡的午后，我可以走得洒脱，走得轻松，忘愁忘忧。我想要的自由，如果你没有，请你放开手，到一个属于自己天空，自在的遨游。一个人生活简单，无欲无愁。
你的好，你的坏，我仍然留着，一样也没带走。从今后一个人过，没有愁，没烦忧。我可以走得洒脱，走得轻松，忘愁忘忧。我想要的自由，如果你没有，请你放开手，到一个属于自己天空，自在的遨游。一个人生活简单，无欲无愁。一个人生活无欲也无愁。
请您记得帮小弟我按订阅哦，反正订阅是免费的，那你就不会错过我未来的影片了。请你记得帮小弟我按个订阅哦，订阅是免费的，那你就不会错过我未来那些影片了。Kindly help me to press the subscribe button, as subscribe is free. Then you won't miss out any of my future vlogs.介绍一些未来的影片，即将在我的频道里看到的片段哦。先来介绍下未来的一啲影片的片段，你会睇到喺我频道里边哦。Here are some of the future videos that you'll be seeing in my channel.亦是有血有泪有这有云朋友吗？伴我天生天样出走追寻自我吧，再问谁人虚假？日太快世界太错，天地洗礼我不怕。对昨天的我一个拥抱，曾经还不知如何是好。若我们再见，我会微笑，谢谢你。我一天天失去勇气，偏偏难了难忘记。单单为你心有独钟，因为爱过才知情多浓，浓得发痛在心中，痛全是感动。我是真的真的与众不同，谢谢你，我尝过爱的好，我们都没错，只是不适合。我希望用我小小的一生，仅仅为你点亮一盏灯，让我看清你，让我看清你，怕过了明天已不是做梦的年龄。佢世事变改，还是越难越爱，唯愿所以再期待。花开花落，至少这一季被甜蜜盖过了伤害。改变真心真意不变，罗预备经得起这考验。改变一些感觉不变，共并肩辛苦都算经验。万千笑语言，两次声飞闪，你可知我犯下的过错，是对你倾心不后悔，不放弃。你是魔鬼中的天使，所以送我心碎的方式，只让我笑到最后一秒为止，才发现自己胸口插了一把刀子。你是魔鬼中的天使，所以送我心碎的方式，只让我笑到最后一秒为止，才发现自己胸口插了一把刀子。不必要故意挑的心理 No No Oh Oh Oh，来跳舞吧，喝醉吧，别错完又企，对吗？发誓吧，要自然地美，不必要故意假装诡秘。No No Oh Oh Oh， 抽烟，
一根又一根的煎熬，厌恶了我的世界，我才会有感觉哦。来吧，一起来淋雨吧，让雨水哦冲掉你所有想法。他妈洗澡一晚，一晚也慢，一晚也慢 ，No。Thank you, 大声呀 ！We can do party， 尽情无边界。We can do party， 谁是妖怪？无谓事就收埋，人人要踩过界。